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润财的生活频道。今天又要为你带来露营用品的开箱喽。今天开箱是真正的开箱哦，因为要开的就是箱子。哎呦我的妈！之前也是有开过，但是那个是50公升的版本。今天呢，要让大家看一看这个25公升、25L的这个凌越 S 的这个箱子，到底25公升可以用来装些什么呢？我们来看看它的大小啊，它的样子啊，是不是比较可爱呢？好，这个就是叫做凌越 S 的 PP 折叠收纳箱，它的代号呢是 CNH22SN019。浅米灰25L加5L的这一个版本哦，尺寸呢是44cm 乘28.5乘30cm 的。好，这个箱子呢就有2个款式，一个呢是上面是直接是一个桌板的，没有收纳空间的；另一个呢是这一个盖子，它的桌板呢就还有另外多加了5L的这个收纳空间，所以呢，不只是箱子，就是说这个盖子它也是有一个收纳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吧。这一款凌越 S 的箱子呢，都是有这一种泡泡的袋子做一个保护的。好，这就是挪客一向来都会赠送的这一个贴纸哦。有很多的造型，蛮有趣的，其实。好，这就是这个25加5L、25加5公升的这个箱子，在还未展开前的这个模样。首先看到呢，这个箱子的底部是这样子的哦，这4个角呢都有这个橡胶的这一个垫片。好，这里呢就是一个可以打开的这个锁扣，把它打开。好，组装呢也是非常简单的，把左右这2个推开，这2个把这一个把它按进去，很容易按进去就可以了。再把它推上来，里面呢就有一些锁扣。再把它推好，这个锁扣，好，这个箱子就是这么简单就组装好咯。把这个盖子盖上。好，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360度的样子吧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哦，这个25L的25公升的箱子就长这个样啦。这个箱子呢的特色呢是可以做这个侧面的开关哦，而且只需要用一个手，它的设计非常的方便。就可以把这一个箱子打开咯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另一面。好，旁边呢就是这样，有一些小小的标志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里，所以这个是它的前面的部分，其实也是可以用来打开这个箱子咯。可以就是。所以左右2边呢，这里是不能做这一个开关的。好，这一个箱子呢，一个很大的特色就是它的顶盖这里也是有收纳空间哦。好，就是这样，有2个仿木纹的这一个小小的桌面。好，把这个推开，推好，然后就可以这样打开出来。里面的收纳空间大概就是这样咯。可能可以放餐具啊，或者放地钉啊，这个长度都蛮适合的，是这样子的一个收纳空间。我看深度呢，大概有一个6cm 左右吧。好，就是总共是一个5L，所以一边呢就有2.5L的这一个收纳空间。好，打开来呢就是这样子咯，一个长形的收纳空间。再把这个锁扣给打开，把这个箱子打开，让大家看一看它的收纳的空间怎么样。好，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空间。好，特地拿了一个这一个挪客的这一个月格灯、露营灯来跟大家做一个比较。
好，就把这个露营灯放在这个箱子里呢，就大概是一个这样子的状况哦。所以1、2、3，可能大概可以放6到7个这个露营灯，如果是把它躺住的话，1个、2个、3个，可能可以放大概10个这一个露营灯吧。它的大小大概就是这样的，看到吗？这一个月歌灯之前也是有介绍过，是有这个呼吸灯的，也是非常漂亮的一个产品，露营灯。好，刚才说的这一个锁扣呢，就是长这一个样咯，就是这样，两边把它推开，就可以把它收纳下来。对，就把两边这个锁扣给推开，收纳起来呢，就是长这一个样子哦。所以是非常容易收纳跟非常容易的展开的一个箱子。好，这个就是有这一个5公升的这一个顶盖收纳空间的这一个款式。好，现在再开另一个没有这一个顶盖的，再让大家看看是长什么样哦。好，也是有这一个诺克的这一个贴纸哦，不同的造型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箱子，可以看到吗？这个就是顶盖没有收纳空间的这一个箱子，25L的25公升的箱子啦。它就这样子一个比较大面积的一个仿木纹的这一个桌面哦，它是塑料的，所以阿伦才会其实更喜欢这一个设计，因为这个桌面呢就其实蛮好用的。其实我们看到呢，它下面的这一个箱子的主体跟刚才那个是一样的哦。好，我们也来做一个组装。好，再把这两个箱子摆在一起，让大家看一看这一个对比。你看到吗？看得到吗？左边呢，这个就是有多了这个5公升的收纳空间，右边的箱子就是长这个样哦。所以它们的底部的这个箱子的主体其实是一样的，只是这个顶盖上面有一些差别。所以看到它们的桌面就是这样子的哦。这个就分成了2片小片的一个桌面，中间呢就是这一个关节部分。而这个呢，就是一个完整的桌面你可以看得到，其实这里有这一个4个角，有这个凸起，就是说这个箱子呢是可以叠在一起的。好，那我们来试试看。好，这2个箱子叠在一起呢，它的造型就是大概是这样的哦。叠在一起呢也非常的好看。就因为它有这一个旁边的这一个开启的地方呢，所以叠在一起也是非常方便的，拿东西都不会有任何的问题。好，主要的差别呢，就是这个是一个完整的比较大的一个桌面，另一个呢就是这样。但是它的好处呢，就是上面就有多了一个收纳的空间哦，就看个人的喜好咯。所以可以看得到呢，其实这个25公升的这个箱子，它的大小也不算太小，感觉很小巧可爱。而且这个塑料呢，可以看得出其实是有一定的这个有一定的这个弹性哦，所以不是那种硬邦邦的那一种，而且感觉出它的厚度是蛮不错的，所以并不是那种很容易就断裂或者是比较脆的那一种，它不是，可以看得到它有一定的这一个弹性，而且那个厚度也是有在的。这里开关呢，感觉也做得蛮好的，那个弹性也是有在的。所以旁边这里呢就不能够做这个开关哦。所以整体的色调呢是很温暖的。其实阿伦才也觉得也非常喜欢，所以呢，它可以用来做什么呢？我觉得呢，就好像收这些露营的灯具
或者是收一个小小的炉灶啊，或者是那些煤气罐啊，或者是一些零食啊、食物啊、食材啊等等呢，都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收纳箱哦。好，好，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咯。这里是阿润财的频道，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不要忘了可以看一下我频道里面有很多的这一个 playlist，比如说有我露营的这个 playlist， 或者是开箱的 playlist， 都有非常丰富的内容，各种各样的开箱都可以从里面找得到。还有我的一些露营的一些片段啊、记录啊，跟一些出国的一些影片，大家都有空的话可以看看。好，今天就介绍到这里咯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